另外在新城乡部分，新城乡长何礼台争取连任，五号是在嘉里村天公庙前的广场成立了竞选总部，地方各界人士都到场，也表达了支持之意。何礼台表示，三年多来争取到15亿元的地方建设经费，他感谢县长徐祯蔚的大力支持，而乡公所也推出了13项社福政策。虽然这一次是同额参选，不过还是需要新城乡亲的全力支持，让他继续来为新城乡打拼。新城乡长何礼台这次寻求连任，虽然是同额竞选，不过五号还是在天公庙前成立竞选总部，包括国民党花莲县党部主委张宜华、县长徐祯蔚、县议员郑宝秀、邱光明、周俊佑、县长乡民代表会主席陈秀林、副主席张美华和代表全体同仁们、原住民族部落头目和乡亲一同来为何礼台加油打气。县长乡长何礼台也感谢乡亲的支持，三年多来争取了15亿经费来建设地方，有一5000多万元是县长徐祯蔚大力的支持，让地方发展也开创了社会福利。我从政近30年来，也曾经在91年到98年担任新城乡的乡长。我要谢谢徐县长，我真的要感谢他。今天新城乡有这么多的建设，这么多的社会的福利，除了在前提乡亲的支持、代表会的后盾，以及各个村、我们说的村长、说的社团等等的支持之下，徐县长是新城乡最好的后盾。我要跟各位乡亲来报告，所有的工程从中央争取都需要配合款，配合款的额度是多少，要跟各位乡亲来报告。我们争取了10亿的预算，假设在这4年左右，我们跟中央争取10亿，就要1亿5000万甚至1亿2000万的配合款，公所没有这个财力，还有怎么办？我要请徐县长来帮忙，县长从来没有说不，所以我们在这将近4年当中争取了15亿的中央的预算。我说县长，我真的要感谢你，我们要不要支持徐县长？要。今天所会和谐，府会和谐，才是地方的这个福气。我要跟各位乡亲报告，县长去中央争取预算，乡长去中央争取预算，跟县府争取预算，如果送到议会、送到代表会，卡当卡塞，碍手碍脚，会卡嫩秋嫩阿贝，所以我非常的感谢代表会，只要李台团队去争取的所有的预算全数来给我们通过，所以让我们做了非常非常多的事情。所以我要代表公所的团队，除了向县长的致意，也要向代表会全体的表达感谢之意。我跟各位乡亲来报告，议员非常非常的重要。我为什么要特别提到这个问题？4年花莲县议会所有挺新城乡的这些议员，总共给了8000万的预算，零星小型的工程，包括各个社团、老人会、社区发展协会，所有等等，包括公所，各位所建议的，通通由他们来协助帮忙。议员非常非常的重要，在地的议员邱光明、郑宝秀，我想他们对地方都非常非常的帮忙，包括现任的原住民的议员，其他等等的议员。新城乡要支持邱光明跟郑宝秀，好不好？好，拜托各位，好不好？好。南北上跨水小，新城乡一定要全部团结，现任的议员也好，现任的村长也好，大家一起来合作，为我们新城乡的未来县乡同心，幸福花莲，幸福新城。李台再次的感谢我们所有今年以为所有的家人们，谢谢你们，未来的4年我们一起努力，一起合作，我们追随徐祯蔚，我们追随我们所有花莲县的乡亲，大家共创幸福的花莲县，谢谢大家。新城乡长候选人何礼台表示，恳请乡亲用选票来支持他，继续来为地方争取经费来建设新城，同时也会继续开创多项社会福利政策，打造幸福新城美好城市。接着，九王贤要报道。